跟异性相处共享过这三样东西早已经超出普通朋友了。岛屿，有一种感情叫做友情已丧，恋人未满，这种感情还有一个朦胧的名字叫做暧昧。很多人可能对于这种奇妙的感情并不陌生，但是同时也可能并不熟悉，往往早已身处其中，可是并不知情。跟异性相处共享过这三样东西早已经超出普通朋友了。一起共享杯碗勺，如果两个人能够用同一个水杯喝水，那么你们之间的关系一定是有足够亲密的，毕竟这不仅仅是个人卫生问题，而且还存在间接接吻的说法。特别是对于男女有别的性别意识来说，如果一个男人跟一个女人关系好到可以用一个杯子喝水，用同一双筷子或勺子吃饭，说明你们之间亲密无间，没有避嫌，早已超出普通朋友了。二，一起共享衣服。衣服也可以算是比较私密的个人物件了。我们在形容两个人关系非常铁的时候，经常说他们俩好到穿同一条裤子。虽然这种话出现的异性朋友之间比较常见，毕竟异性之间不是那么多衣服都可以共享的，可是如果你跟一个异性关系是好到可以互穿对方衣服的话，那么说明你们之间感情早已经超出普通朋友了。三，一起共享秘密和隐私。秘密和隐私是个人空间与外部空间的分界线，也是将自己和他人明显划分一座泾渭分明的城墙。可是如果你跟这个异性不仅可以无话不谈，而且彼此之间知道许多对方的隐私和秘密，这些隐私和秘密又恰巧是他不想被别人所知道的，不要怀疑了，你们之间关系绝对不仅仅是普通朋友那么简单。总结，虽然总有人说异性之间不会有纯洁的友谊，但是事实证明，还是并不是所有异性都是怀着不纯洁目的的交朋友。可能你们之间的感情早已超出了友情的范围，但你们都知道那并不是爱情，也不会发展成恋人，想必来说更像是一种亲情，一种类似于家人的温暖。